一次要吃几颗啊？五颗吧。这辈子没有吃过柠檬是这么爽的。哇！我紧张，我尿出来了。真的好厉害哦。那这样呢？为什么要打人？大家好，我们是最近红什么？今天我们来试吃一些酸酸的食物，但是酸食物没有什么看头，所以我们今天要神秘果啊，神秘果太神秘，它里面的成分有蛋白质、有钙、有铁，还有维生素 C 以及维生素 K。好，这些都不是重点，重点是据说吃了之后呢，20分钟内酸的食物全部都会变甜。哦，你真是小朋友，是附送一次，笨蛋。那我们就开始先吃神秘果吧。耶，好，发下去。好，这边要写一个食用方式，将一颗蜜拉圣果，就是神秘果，含入口中，用舌头舔食，平均滑动2到3分钟，即可食用一些酸性食物。好 ，OK， 他真的是来给你尝试的，对，没错。它本身就有点酸酸的味道，哎。对，这个对吧？而且他们写他没有加糖，你看它跟河猴的颜色很像。你掉下来，我就觉得你的舌头好长哦。哟，会讲话。你们让我好舒服。还没完呢，舔个2到3分钟，早晚会出来的。你可以这过程给你跳舞，大家要炒舞哦。痛！一次要吃几颗啊？五颗吧。最后一步是说，请勿放入口中。刚塞的。立刻来实验，我们从比较没有那么酸的东西开始。百香果，不要翻花。哇！为什么笑了？可是我分不出来，它是原本就是甜的，还是因为我吃了这个，所以它因为它太甜了，所以我不知道是不是百香果本来就这么甜。我要很甜呢，我要来，我紧张，我紧张，我尿出来了，真的很甜，哎，好酸，因个人体质不同，好酸，好酸，为什么我觉得是酸的？我觉得很甜，我觉得蛮甜的，为什么只有我觉得是酸的？我再试一下，等一下，我不信，我已经过瘾了，因为我刚刚试其实有一点点甜，可是我觉得主要还是酸存在。我吃是很甜，很甜的那一种。所以你是完全不觉得酸吗？甜。奇怪，但我坏掉了。但我觉得要试柠檬会比较准。来，一人一片。我好紧张哦。哎，各位，我们柠檬的切法切得跟柳丁一样，我们就直接当柳丁吃好不好？好酸啊！好，来，哦，又闻得很酸，闻起来就是会来流口水。来，准备啊！好紧张。一二三。哇哇！甜的哎！哎，吃起来像柳丁哎！甜的，柳丁哎！哈哈哈哈哈！柳丁哎！有真的有厉害哎！但是它只是吃起来是甜，但它还是有柠檬的酸，所以你狂吃嘴唇一定破，嘴唇一定破，喉咙还是会烧掉。一定会。它只是影响你的味觉，但是它本质上是没有变的，所以它还是有强烈的柠檬酸。哦，它这个喉咙好热哦。对，喉咙很热，它还是会烧你喉咙，生理反应还是有，但是你感觉不到了。好有趣哦，欸，真的好厉害哦。那这样呢？为什么要打人？掉了，好爽哦，好特，好怪哦，好怪哦，真的好怪哦，好好吃哦，真的，欸，吃太干净了吧？这辈子没有吃过柠檬是这么爽的，通常都是处罚。那我觉得酸辣汤是不是就是会变直接变成一碗甜汤？对，会变红豆汤。第三样，酸辣汤。哎呀，碰到你了，对，因为酸到。通常神秘果啊，吃完之后都是试柠檬，要不然就是试就是百香果这种水果类的，但是从来没有人试过酸辣汤，而且我还特地跟老板说醋加多一点。对，我们就是来试试看醋酸会不会变红豆汤。我很害怕它变成一碗甜汤。丫丫很期待吗？期待。我现在看到食物，我就不敢相信它本来是什么味道，我心里面已经在慌了。来喽，来喽。
讲啦，好奇怪哦，咸咸甜甜的，多一点多一点，它有一样有咸味，对，但是没有酸味，是甜，你喝喝看。对，要我看我们这边人很紧张哎，我已经尿出来了，不要再说了。是，就是汤的那个勾芡味，可是它的酸味不见了。对。有微微甜甜的，又闻的有闻到它的醋味，来了。甜的，好恶心哦，好恶哦，有没有咸咸带甜甜的感觉？它是甜的哎，妈呀，它是甜的，一点酸味都没有。好酸哦，我的手都是那柠檬，酸哦。就是不酸，也没有酸，就是正常的热的猪血豆腐汤。可能是因为我刚刚补到第二颗，我吃的是爆甜，我的是咸咸甜甜，我还有咸味。饿了是不是？我想再确认一下，因为我很确定我刚喝的是一口大甜汤。我现在好期待酸酸汤，因为酸酸汤真的很酸哎。就是一个大甜汤，很甜，而且是咸的。你到底想说什么？好，我们来准备尝试一下最后一样。酸酸糖，这是平常在放在他家，然后我们每个人吃过都会整个脸皱起来那种超级酸的酸酸糖，分泌口水的酸，对，专门拿来酸自己用的。那我们现在就来尝试一下，来一个人一个颜色啊，1、2、3，哎，我觉得还是酸的，还我酸酸糖。不酸了，对，但没有到很甜。可是我觉得我的是酸的，我舌头两侧还是会酸掉。哇，我们喝好了，好甜哦！我吃很甜呢，没有味道的糖，差不多中和掉了。我吃的是非常甜，甜到我这两侧口水一直流。颜色有差？有可能哦。我吃红色很酸呢，那我吃一个红色看看。我觉得还是很酸，我吃一个干燥剂看看。好，饭啊。很甜，非常甜，好神奇哦，这很神奇，真的很神秘哎，真的是神秘果哎，每个人效果有点不太一样，但是大致上是差不多的。好，以上呢就是我们这次吃这个蜜拉圣果神秘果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开箱介绍啦。那如果大家也想尝试一下这种酸会直接转换成甜是什么感觉的话，就可以去买一下试一下这个神秘果或者是这个蜜拉圣果定一下，然后呢，就可以直接的尝试我们今天的这个亲身经历是什么感觉、啊？当桌游在玩，对对，当桌游玩这个转。你干嘛？不是，我想说看会不会变甜啊。